台北市的猫空缆车前年是请来了日本卡通明星凯蒂猫担任代言人，不过5月3号就是凯蒂猫的最后值班日，之后将会从猫缆毕业了。北捷统计，凯蒂猫代言期间共有412万人次搭乘猫缆，比起代言前多了86万人，增加了大概是26%。在凯蒂猫最后的值班期间，纪念品会降价回馈，所以北捷也建议周末假期人潮多，想要向凯蒂猫缆车道别的民众，可以多多利用网络预约。